努力工作打拼，依然穷困潦倒。五行密码多年来改变了许多人的命运，因为一个正确的开运方法，马上就能改变你的命运。只要运气变好，财运就开，钱财就进得来。最近时机这么差，要怎么赚钱？都是做临时工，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们对照吕先生的命盘，发现正财偏财都没有，还带劫财。我们再利用人体气场摄录仪测试吕先生的气场，发现诸多破损，黄光暗淡，不止入不敷出，更要小心负债。科学仪器验证结果与吕先生的命盘不谋而合。时机很差，大学毕业有什么用？找无什么好头咯。蔡小姐的命盘先天五行偏颇，缺财、缺官、缺贵人。对照气场摄录仪，暗淡残缺，七轮涣散，代表蔡小姐虽然能力很强，但是一生劳碌漂泊，这都是先天五行枷锁了后天的命运。钱长什么样子，真的很惨，赚不到钱，又离婚，对家人真的很内疚。听到许多信众诉说他们的故事，他们这么努力为生活打拼，命运却是这么的坎坷，我们就会很不舍，一定要指引一条他们的明路。财不好，但是运气比较好，跟大家一样做业绩，除了专业，运气更重要。加持自己的运势，有好运，有贵人，就能赚到钱。我很满意现在的收入。我可以很清楚地感觉到五行密码彻底改变了我的运势，口袋有钱，走路就风啊！看着他们命运的转变，到现在都有很好的收入，这就是对我们最大的回馈。武术协会集合上百名各大门派的老师顾问群，赋予专属于您个人的五行密码。在运用来自五岳龙脉5种不同能量的五行龙脉时，针对信众先天五行的缺陷，量身定做开运加持，缺火补火，缺土补土，精制成适合您的随身圣物，调整您的先天五行，逆转人生。吕先生佩戴上针对他个人量身定做的五行密码手链，哇！立即发现气场强大而饱满，充满了金黄色的发财光，而且七轮圆满，冲刺事业必当稳步前进。蔡小姐佩戴上五行密码量身定做的时来运转表之后，哇，气场也是一样的立即发生改变，充满了迷人的金光闪烁，代表贵人桃花运势强大而明亮。是的，一佩戴上针对个人量身定做的五行密码开运圣物，你就会哇！不是因为量身定做的质感就跟名牌首饰一样的高级，而是因为佩戴与不佩戴，你的运气就是差别这么大。因为改变就是这么明显，拿掉五行密码开运圣物，你的运势就是这样；佩戴上五行密码开运圣物，你的运势就会这样。拿掉是这样，佩戴是这样，哇！千万记得，唯有量身定做，才能真正改变您的命运。恭请过的众多名人，皆感受强烈，真心感激。就是通告变得很多，运气变得非常非常的好，很多的大的 case， 它真的就一直不断的一直来。好，还要再更好，再一次的推荐给大家。唯有历经穷困潦倒，才懂谷底翻身的感动。宝岛叫卖哥叶生俊，在恭请五行密码之后，运势大开，从夜市叫卖跨足演艺圈，就此开创新局。我今天缺20万，怎么这20万就来了？真的，这是真的，我不骗你。我这几年就是这样，我从带上去之后，从来没有发现。今年为数不多的台湾创业楷模。其中有位让大家讶异的七头阿设计师，他是松盛居家营运长陈冠明先生。冠明在他创业前是个江湖浪子，
曾经想要走正途，却又时运不济，最后负债累累，穷困潦倒。在恭请五行密码之后，命运就此逆转，不止创业成功，如今更成为台湾创业楷模。每个人命格中都有缺陷，不可能八方圆满。冠名先天五行看似俱全，可惜冲克太多，业障太深。现在我能够拥有成功的事业，也买了自己的透天别墅。很感谢老师指引我走了对的方向，方向对了，再难走也会走到。拄到恁遮贵人，啊无伊拼啊真无定吼，到尾还已经吼做到。我们量身定做，赋予专属于冠名个人的一组五行密码，帮他消弭业障，还清负债。恭喜他成为今年的台湾创业楷模。不管是创业打拼，或者父母长辈为了儿女运势，夫妻情侣为了感情和谐，时运不济，生活困顿，都能量身定做五行密码，改变命运。运气变好，财运就开，钱就进得来。现在我已经把贷款还清了，而且是一笔还清，无债一身轻。我真的很感谢老师。同样的行业，同样的能力，为什么有人可以很成功，有人却是努力再努力依然失败？量身定做五行密码，扭转人生。如果子女劳碌，家庭不和，那就为子女恭请五行密码。事业不顺，财运不佳，那就为自己恭请五行密码。先了解自己的缺陷，才能量身定做，针对问题扭转命运。先让自己稳定赚钱，才有余力照顾家人。五行密码让事业可以风生水起，财运变好。五行密码真的有用吗？许多信众甚至企业老板、名人、艺人朋友，在恭请五行密码后，都亲身感受强大的灵动，因为量身定做一定有用。五行密码是量身定做，赋予专属于信众个人的一组密码，在刻在适合信众个人的开运圣物之上，启动信众的五行圆满，加持自身的财运。老师电话繁忙，请先备好您的出生年月日，立即来电，错过不再。0800-288-535